हॉलीवुड अदाकार जैकी चैन गजा में इसराइली मजालिम पर जज्बात काबू में न रख सके। तकरीब के दौरान फलस्तीनी बच्चे की वीडियो का जिक्र करते हुए आपदीदा हो गए। 最近我就看一个视频，我一看那个小孩子一讲话我就哭了。他问你们大了做什么？我们这边的小孩子长不大的。哇，我眼泪咔就下来。加沙的小孩子，每天炸的，你看，他讲这句话，他没有表扬我们这边的小孩子长不大的。哇，就下来。所以你看，老是一种幸福。所以在这边恭喜所有老人家可以。 我就看一个视频，我一看那个小孩子一讲话我就哭了。他问你们大了做什么？我们这边的小孩子长不大的。哇，我眼泪咔就下来。加沙的小孩子，每天炸的，你看，他讲这句话，他没有表扬我们这边的小孩子长不大的。哇，就下来。所以你看，老是一种幸福。所以在这边恭喜所有老人家可以。